欢迎来到我们的中国简报节目。今天我们带来几条重要的新闻。首先，美国在菲律宾的导弹系统部署引发中国的安全担忧，专家警告这可能导致地区紧张局势升级。随着南海紧张局势加剧，中国的安全挑战也在增长。接下来 F1 赛车界的明星诺里斯在新加坡大奖赛上表现出色，成功缩小了与维斯塔潘的积分差距。这场比赛不仅展示了他的驾驶技术，还让人期待接下来的比赛。最后，上海市长宣布将扩大外资准入，支持科技创新，这一举措旨在提升上海的经济增长和吸引外资，尤其是在当前全球经济挑战的背景下。请大家继续收看详细内容。南华早报报道，美国在菲律宾部署的泰凡导弹系统让中国面临更加紧张的安全局势。分析人士指出，自四月与美军联合演习以来，该中程导弹系统一直驻扎在菲律宾，正值中非在南海的紧张关系加剧之际。尽管中国多次要求撤回该系统，但美国并无立即撤回的计划，反而在测试该系统在地区冲突中的可行性。南方科技大学的朱峰教授表示，美国在菲律宾的导弹部署类似于冷战时期的举动，可能会在未来向韩国和日本等盟友部署武器，进一步激化亚太地区的紧张局势。中国外交部对此表示强烈关切，称该部署严重威胁地区安全，并呼吁美国停止挑衅行为。澳大利亚广播公司报道，兰多·诺里斯在新加坡大奖赛中表现出色，赢得比赛并缩小了与马克思·维斯塔潘在车手积分榜上的差距。诺里斯在赛道上如鱼得水，轻松领先，最终以近30秒的优势夺冠。尽管在比赛过程中曾面临与护栏的几次擦碰，但他成功保持冷静，继续扩大领先优势。维斯塔潘最终以第二名完赛，而诺里斯的队友奥斯卡·皮亚斯特里则获得了第三名。虽然诺里斯在积分上继续追赶维斯塔潘，但在剩余的比赛中，他需要维斯塔潘遭遇不利情况才能追平积分。雅虎美国报道，诺里斯在新加坡大奖赛中以压倒性的优势赢得比赛，进一步缩小了与维斯塔潘的积分差距。尽管诺里斯在比赛中表现优异，但他仍需面对维斯塔潘的强劲竞争，后者在赛季初期建立了59分的领先优势。诺里斯在比赛中表现出色，但由于维斯塔潘的稳定性和出色的表现，诺里斯需要更多的好运才能在接下来的比赛中超越对手。此外，丹尼尔·里卡多在比赛中获得最快圈速，尽管他未能进入积分区，但这一点数的获得也让诺里斯未能进一步缩小与维斯塔潘的差距。赛车界对于里卡多的未来充满了猜测，可能会在接下来的比赛中被年轻车手取代。南华早报报道，上海作为中国的商业和金融中心，承诺将继续支持海外私募股权基金对当地科技公司的投资，并可能增加相关的配额。上海市长龚正表示，国际资产管理者将获得更多自由，以便在私募股权和风险投资方面进行投资。这一举措旨在促进上海金融和科技领域的增长，尽管地缘政治紧张和监管限制影响了资金流入。根据数据，2021年用于投资未上市中国初创公司的资金达到1327亿美元的峰值，但在2022年和2023年急剧下降，显示出对初创企业的资金支持正在减少。公正的最新发言表明，上海希望通过增加合格外国有限合伙人 QFLP 计划的配额，进一步吸引外资，助力经济复苏。南华早报的另一篇文章指出，中国在清洁能源技术方面的迅猛发展带来了全球性的积极影响。尽管美国官员对中国的产能过剩表示担忧，但中国在清洁能源领域的领导地位为其国内经济增长提供了强有力的支持。2023年，中国的清洁能源产业推动了 40% 的国内生产总值增长，尤其是在太阳能制造领域，中国占据了全球多晶硅生产能力的 93%。 这种生产规模的扩大使得多晶硅价格大幅降低，
尽管美国指责中国通过补贴产品冲击市场，但中国的过剩产能实际上为全球加速清洁能源的推广提供了机遇。随着中国在电池和太阳能领域的投资，许多国家，尤其是发展中国家，正借此实现能源独立和经济增长。澳大利亚广播公司报道，尽管中国在军事能力上对美国形成了挑战，但根据最新的亚太力量指数，美国仍然是该地区最强大的国家。该报告指出，美国在防御网络、文化影响力和经济能力方面领先于中国，而中国则在外交关系和贸易联系上占据优势。尽管中国的军事能力不断增强，但其经济增长放缓和结构性挑战使其整体实力趋于平稳。与此同时，印度在经济增长和外交活动方面的表现提升，使其成为亚太地区第三大强国。日本则因技术优势下降和人口老龄化而面临挑战，但在防务关系上有所增强。澳大利亚和印尼的影响力也在上升，尤其是印尼通过加强经济和防务关系，提升了在地区的地位。日本时报报道，朝鲜领导人金正恩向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传达了祝贺，但措辞显得较为克制，这表明平壤正在逐渐向俄罗斯靠拢，并减少对这一长期亚洲盟友的依赖。金正恩在回复习近平的贺信中，祝愿中国人民在建设现代社会主义国家方面取得更大成功。然而，朝鲜官方通讯社的报道中，金正恩的表述缺乏以往信件中常见的华丽辞藻，显示出两国间的交流明显减少。今年，媒体中提到的金习往来只有三次，而去年则有十次，这一变化引发了分析人士的关注。南华早报指出，随着中国就业市场萎缩，毕业生们面临着严峻的就业形势，不得不降低职业抱负和薪资预期。一名24岁的物理学硕士生曾梦想在科学领域大展拳脚，如今却只能等待作为保洁员的临时工作。根据国家统计局的数据，16至24岁年轻人的失业率在8月达到了18.8%，创下了自去年以来的新高。年轻人的高失业率已经成为北京面临的重大挑战，影响着社会稳定与公众信任。许多高校开始鼓励学生继续攻读研究生，以此作为应对就业压力的策略。部分学校甚至出现研究生人数超过本科生的现象，反映出在这个竞争激烈的市场中，延迟就业成为许多毕业生的选择。谢谢您的收看。上面播报的内容是六度团队推荐的全球专业媒体、智库、政府机构和行业专家的最新报道、分析简报，更详细的内容，请大家去这些媒体、智库的网站阅读。这些内容并不一定反映六度简报的立场，亦不能作为任何决策的建议。六度团队由专业媒体人、学者、科学家组成的独立新型媒体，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专业要求订阅各种简报，网址是6dubrief.com。您在世界任何地方都可以通过电邮收到六度简报。